要 2ab， 对，等下 2ab。好，同学们，这里有因式分解，你要去配方，你要配成完全平方。你这两个好像有一个缺憾，对，有什么缺憾？它好像缺了什么？这个是谁的平方啊 ？x 平。想一想，然后后面的4又是谁的平？对，你要想一想。好，同学来，这个是 s 平方的平方，然后4是2的平方，所以你要帮它补起来 ，a 平 b 平中间要加2倍的 ab，2倍哦，2倍的 ab 哦 ，a 跟 b。但是你这样子怎么可以突然冒出一个东西来呢？是要扣掉。对，所以你要扣回去。哦，有借有还，再借不难，好不好？你借了就要还啊，你加了就要扣掉啊，这样才会消掉嘛，好不好？所以同学底线的部分是加，然后是减，这是自己要发挥的哦。你马上加马上减哦，要消掉哦。那这样子就可以干嘛？前面3项就是什么？就是完全平方。S 平加2的完全平，扣掉谁？同学，后面那3个乘起来多少？这3个，这乘起来是4的S 平啊，4的 S 平是谁的平？是谁的括号平？2S 啊。然后就再乘以。所以呢，又用一个平方差，平方差。就是相加相减啊，相加有没有？乘上相减。好，那刚才刘凯老师说啦，相减嘛，相加相减，那我们要降幂排列比较漂亮嘛。OK， 所以答案就这个啊。好。